欧洲的荷兰有个海滨港口城市叫艾默伊登， I 和 J 两个字母都是要大写的。这个城市有海滨步行街，有豪华游轮，还有一个很独特的魔术比赛，这里给大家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连天，一个对历史八卦感兴趣的魔术爱好者。艾默伊登的这个魔术比赛叫北海魔术节，它是个魔术比赛，有参赛者，有评委，但几乎没有表演舞台，因为那个海滨步行街就是表演舞台，这是个街头魔术比赛，表演的观众是要表演者自己上街找的，找到观众问，哎，能不能给你表演个魔术啊？表演，评委就跟在后面拿着单子在记录。表演时长是一天，一天里就是各种找观众，在一天里面有五次机会是能让评委算分的，也就是说万一演得不好，或者这位观众不太对劲，表演者就能对后面评委说，啊，这次不算，这次不算啊，下次再算，一天凑够五次就行了。这就是独特的街头魔术比赛，我也参加过一次，那次打酱油吧，打酱油啊，不过那天还是我的生日，感觉很有纪念意义啊。话又说回来，荷兰对于街头魔术比赛的迷恋啊，也不只是北海魔术节。1988年 ，FIZM 在荷兰海牙举行。那届 FIZM 除了常规的比赛和各种活动以外，荷兰还单独办了一次街头魔术比赛。比赛流程跟刚刚我说的北海魔术节差不多，不过那一次有一点难，有一点地狱模式，因为那天下雨。就是这样，还是很独特的。谢谢。